我们建议在现有的罪行，例如破坏或者毁坏他人财产，以及在不诚实地使用电脑的基础上面引入新的罪行，针对这类危害国家安全的行为，而有效是去应对这些行为的风险，以及增加阻吓力，以及打击对电脑或者电子系统作出危害国家安全的行为，境外干预和组织从事危害国家安全的活动。我们建议仿效其他国家的法律，去订立一条境外干预罪，以禁止是任何人配合境外势力透过不当的手段去干预国家或者香港特区的事务，包括我们香港特区的选举、香港特区立法和司法机关的决定，以及损害中央或者香港特区和任何外国或者中国任何其他地区的关系的行为。